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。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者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声下凡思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帝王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天虹运宜盈。阳光普照道德阳，万般咸阳运大同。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静观照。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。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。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。善治愚子离苦轮，26十所依。武器朝元一骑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溪。尊者本罗汉，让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归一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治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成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政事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，过误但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福海淘，士农及公谷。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今晨田拜颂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寿元亨利增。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亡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宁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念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奉上神多，确保尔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无边，导佑堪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叩首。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。济世群生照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
灾消解除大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勋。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声下凡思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鸿运到现存，青红运怡盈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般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太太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子离苦轮，26时守一。武器朝远一骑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溪。尊者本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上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行事归一安。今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之。觉治中庸病，天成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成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。赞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政四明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，货物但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福海淘，自农及公谷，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脱苦轮。今晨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孽不缠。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福禄寿元亨利增，诵此佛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佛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佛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亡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宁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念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奉上神说，确保尔，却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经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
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元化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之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貌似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年年36元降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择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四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短到山崖弥勒尊。吾王敕令记下身，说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凯祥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不学今晚就学习到这里，感谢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大德，晚安。谢谢凯翔大哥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禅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晚安哈，感恩杨坛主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晚安，感恩哦，感恩后天的设备，感恩各位点禅师的设备，各位点禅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黄领任晚安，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